本土新增17例 BA.4 和 BA.5 境外移入个案，其中有16例都是 BA.5， 而且还有一名10岁以下儿童被检验出感染。台湾首例儿童感染 Omicron 亚型变异株在边境被拦截。BA.5 儿童病例是一名10岁以下美国籍男童，6月9号从美国入境，无症状确诊，没打过疫苗 ，CT 值27。这种快速增加是因为它本身的免疫逃脱还有传播力增加，重症或死亡率并没有因此而有增加。医师提醒 BA.4 和 BA.5 传染力高，进社区对儿童有威胁，不能大意。而在17号公布的新增案例中，男性13人，女性4人，年龄介于10岁以下到70多岁，6月4号到6月12号入境，其中一例 BA.4 来自美国，剩下的 BA.5 6例美国，2例土耳其，其余的8个国家则各有一例。没有说有这个最近刚开放3+4之后被验出 BA.4 BA.5 的个案，跟国际上目前的趋势看起来也是一致，就是说虽然说 BA.4 BA.5 同时在欧美这边在流行，不过看起来 BA.5 确实是有比这个 BA.4 更容易传播的这个优势存在。目前台湾检出8例 BA.4 和40例 BA.5 境外移入，已经累计有48例。统计来源国家数量最多的是美国15例、德国6例和新加坡、西班牙各4例。另外5到11岁儿童将要开打第二剂疫苗，如果遇到多一岁变成12岁，接种间隔也会调整。会依照他就是要接种那一剂的实际足岁的这个年龄来建议说他适用哪一个年龄层的范围。打第二剂间隔5到11岁要4到8周，12到17岁则是12周以上。家长如果遇到小孩年龄从11岁增为12岁，就要注意间隔时间和剂量。TVBS 新闻连长俊才报道。病例数是比昨天下降了12.6%。即便中南部维持在高原期，但纵观全台还是往下坡发展。17号多了55,187例，台中、高雄8000多例，再来新北降到6000多例，接着依序台南、彰化跟桃园。六都的部分都有下降10%以上，下一周可以稳定的让这个本土的病例数都能够控制在50,000例以下。光是今年已经累计310多万例本土，其中4015人死亡。目前国内致死率来到13%，但专家认为恐怕来到14%。14是有可能讲死亡是一个落后指标所以它会在可能疫情高峰之后，甚至1-2周、2-3周才会慢慢的被这个呈现出来。中南部疫情才要逐渐反转，罗义军不排除死亡数会再增加。看看17号新增154例死亡个案，最年轻的40多岁，本身有心血管疾病，确诊一周后因为肺炎并心肺衰竭不治。12岁以下儿童的重症今天新增1例脑炎，所以总共累积21例的脑炎。肺炎增加1例，所以累积11例的肺炎。17号新增了446例中重症，其中有一名18岁男子是因为车祸入院裁检确诊，因为车祸伤势严重，在加护病房插管治疗，属于共病，所幸目前已经好转。另一名4岁女童确诊后开始发烧抽搐，就医后插管急救，医师诊断为脑炎，目前还在加护病房接受降脑压药物、类固醇等治疗。而年纪最小的是7个月大女婴，发烧急诊 PCR 确诊引发肺炎，一度使用呼吸器，所幸投药后康复，已经拔管出院。确诊数向下走，减灾降中重症，死亡率还是关键。TVBS 新闻徐坤山、周深 SNG 小组特别报道。有一些单位告诉我，因为系统自主回报系统开启过一次了，它会关闭，所以即使你二次也是无法再进去使用。实在好无奈，女子5月9号首次确诊，完成隔离后6月13身体不舒服，挂急诊 PCR 阳性， CT 值13，病毒量高，医生要她快回家隔离，会帮她通报二度确诊，但迟迟没收到自主回报简讯，打1922要她找卫生局，但卫生局说已经填过不会再开，南港关怀中心说无法处理，让女子怒轰都没资料，难道可以出门了吗？甚至于有的连她要看拿药都不行，因为他已经是二次，他没有办法再拿到抗病毒药，或者他在喝新冠一号都不行，他要自备。医生通报二次阳性，一个月后染疫又要隔离7天，遵守防疫规定却无法填系统，这样的状况还不止一起。就是请假，因为没有隔离通知书，那有跟主管说了。
主管就说他们还会再跟老板汇报这样子。是否算二度感染，民众一头雾水。指挥中心公布初步二次感染定义，也拟介于1到3个月之间，再研判三项条件来评估，包含症状定义、合并病毒量以及定序结果。1到3个月内应该多属同次感染，超过3个月以上可能就是二次感染，3个月内会自动归并跟排除。当我们未来这个应该很快，然后这个定义出来之后，据以修改我们的一些通报系统跟自主回报系统之后，民众就可以来填哦。那也会有一个流程图给这个地方政府可以看哦。但现阶段的话，就还是需要透过这个医师跟卫生局来通报。在定义出炉前，民众若被医院判定二度感染，要由医生和卫生局通报，再请卫生单位手动开立居隔通知，没办法用电子系统填报，要等二次感染定义拍板才能解决民众不便。 TVB 新闻综合报道。来到医院，好多确诊者都形容他们自己在确诊期间真的是咳到肺快要掉出来，甚至有人是确诊康复之后才开始越咳越严重，而且甚至咳嗽的时候耳朵还听到怪的声音，鼻子感觉有点堵塞吧，然后用嘴巴呼吸，就是那嘘嘘嘘的那种声音。确诊康复后的 C 小姐在3万多人确诊者们社团问：“有人也会这样吗？”不光呼吸有嘘嘘声，咳不停，还有痰，而且痰有怪味。不过视讯门诊在问诊的时候都会去问说，现在有没有咳得很厉害？痰是痰的颜色，特别是我们问一下痰的颜色。如果你的痰的话是白痰，那就比较没有关系。可些人会马上转成鼻窦炎，像鼻窦炎的那个有的，你就会闻到臭味啊什么。像之前某位医师有在讲说啊，他确诊几天之后就闻到像那个大便的臭味，那个其实就比较像是鼻窦炎。如果确诊康复2个礼拜还是咳很凶，建议看医生，可能是支气管发炎或气喘等状况，或咳出黄痰、绿痰，甚至血闻到臭味的，很高几率是鼻窦炎或器官发炎。那大家担心的肺纤维化呢？这种就是纤维化，这样子像泡泡的，是不是？对对对对，类似于蜂巢状的。比较一下就很清楚，左边是正常肺部，右边就是纤维化，本该透明。稍微一丝一丝的纤维化会好像有很多蜂巢形状，不过 Omicron 因为病毒在上呼吸道，肺纤维化状况相比 Delta Alpha 少很多。不过有些 Omicron 患者去照 X 光，医生看了说你的肺很脏。同样比较，所谓的很脏就是像右边看起来白白雾雾，通常这样患者痰很多或有发炎状况。医生说一般发炎建议吃抗生素，轻症在家久咳不愈，是不是长新冠或其他症状，去医院照个片子，医生诊断对症下药比较重要。TVBS 新闻庄宇伦瑞台北报道。血丝布满双眼，上下转动，十分刺痛。确诊的小马症状延绵不绝，第一天发烧腹泻，第三天双眼血丝刺痛，好不容易好转，再两天又口腔溃烂，失去味觉和草莓舌，结隔前一天又发烧到38.5度，最后又多了咳嗽，而且确诊13天，快筛又复阳。再过两天，其实我的症状都还是一直持续哦，都没有减缓，所以就再去拿了第三次的药这样。小马病发期间，视讯看诊一次西医，三次中医，甚至自费清关一号，但病况反反复复，接二连三，每次病况都不同。已经很不舒服了，但是我又要一直拨打电话，然后好不容易有人接听了，但是请我再拨电话。根本没有办法好好的去做养病的动作。发烧不到39度，视讯看诊又没效，让他从确诊后到现在痛苦15天。但为何确诊病症会不断起伏？可以借由一些视讯的门诊，那我们可以由目前的情况，那包括问诊的过程，可能可以开予一些眼科的一些药物，那来缓解这样子的不适。加医科医师认为，确诊之后出现眼睛红，可能是新冠病毒引起的结膜炎，也可能是因为鼻泪管堵塞造成眼睛刺痛。若有化脓分泌物，也不排除是细菌系结膜炎的并发症。中医师则认为，口腔溃烂、草莓舌很可能是因为新冠病毒湿热性强，或是肠胃道引起发炎。除了新冠一号加强剂量之外呢，另外可以针对眼睛的黏膜的一个发炎，像龙胆泻肝汤啊。或者是洗肝明目汤呢？新冠病毒中重症指标包含呼吸急促、血氧下降、严重脱水和剧烈头痛。确诊者若没有达到这样的要素，症状又无法缓解，仍可以透过视讯诊疗转诊专科医师得到适应症治疗。TVBS 新闻，徐孟杰、曹昭仁台北报道。
我明年就要读国小。6岁的小恩一个多月前曾罹患新冠确诊，当时高烧39到40度，只有轻微咳嗽，几天后身体就康复了。但爸爸妈妈怎么也没想到，一个月后孩子连续好几天发烧，找不出原因。对，孩子没天赋，对。6月2号学校通知小朋友发烧37.8度，家长带回家，连续两天低烧，但活动力正常，食欲稍微下降。6月3号烧到38度，隔天还是没退，妈妈赶紧带他去诊所看医生。去看完了要回来，还是会发烧，次数可能没那么多，天可能会发烧2次，再下1次。这几天没有其他症状，就是体温偏高降不下来，直到后来找医院医师视讯看诊，医师提醒爸妈，孩子如果再高烧不退，一定要来急诊。结果6月7号，小恩的小腿陆续出现像是红斑一样的疹子，隔天又再发烧，这下不能再只是吃药观察了，爸妈冲急诊，小恩立刻被收治住院。可能是高烧感冒而已，怎么这次这么严重，完全没有联想到。血液的检查就发现有凝血功能异常，发炎指数上升，两侧的淋巴腺很明显发炎，还有心脏检查冠状动脉肿大，那这样就已经符合所谓的儿童多系统发炎症候群 MIS-C。 医生说孩童确诊康复后，2到6周内有可能出现 MIS-C。 孩子一开始发烧，也许活动力表现不错，但得随时注意，因为病程发展非常快，要是没及时发现治疗，就怕引发休克。就是打黏球蛋白跟类固醇的治疗，那病人经过治疗大概12小时后就恢复得很明显，不痛了哈。我们看这边也笑了哈，恭喜你。小恩住院治疗了9天，恢复健康出院了。妈妈陪他画了一张卡片，写上注音感谢你，这是全家人的心声，要谢谢这几天在加护病房里的医护叔叔阿姨代替爸妈24小时照顾生病的小恩。 TVBS 新闻吕振成红彩台中采访报道。额头上贴退热贴，他是屏东新营园许新云就读幼儿园的4岁儿子，5月底确诊高烧40度，全家先后总共5人确诊，让他一度一打五。那你说小朋友一直到高烧到这个他可能会出状况，其实就是生死一瞬间。目前整体来说，屏东就有东港安泰有一床，所以这个屏东医疗体系一定是要再加把劲。病毒在孩子间快速传播，对于屏东的医疗量能提出质疑，因为其中儿童重症病床数全屏东县只有一床，让家中有孩子的家长开始担心。而新闻报好几起，就是都卡在什么在急诊外面候诊啊，还有那个什么那个恩恩的爸爸会担心啊，等等都是会担心。盘点屏东医疗量能，在儿童重症部分，在东港安泰医院只有一个病床，如果超过的话，就要在30分钟车程外的高雄就医。根据了解，屏东确诊儿少收治采医院分责分流，从6个月到18岁，屏东市区由三家收治，屏东市区以外包括屏中以及屏南，则由安泰、辅英还有恒春基督教医院分责。目前初步盘点，12岁以下全县有127床，而针对儿童重症，高屏地区则有5家医院专责小儿科加护病房，高雄有16床，屏东则仅占1床，总共17床位。到儿童的重症个案，会由高屏区紧急医疗应变中心来协助跨区的调度。截至目前为止，共转了26人到高雄。目前高雄儿童加护病房占床数 81%， 等于重症空床率不到20%。按照现行的区域紧急医疗网，不止屏东、台东、澎湖也都往高雄送，但谁都无法保证重症数不会突然增加。面对重症床位稀缺的状况，势必需要受到正视。台北新闻风城刘璇屏东报道。想扩大国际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